小罗总来啦，小罗总好。晚上好啊，董总。别，您叫我小董就行了。哎呦，罗总，我说你今天真帅啊，你这都不灵不灵的，闪得我都睁不开眼睛。哎，我这不是因为跟你吃饭吗？怎么能太过于懈怠了？啊？你现在可是掌握着我们牡丹公司的命运，铁王吧？对不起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跟我一般见识。走吧，定了位置。我说这儿环境真好啊。嗯，还喜欢吗？喜欢。 老总，你这请我吃饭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没什么事儿啊。你们八二作为我们牡丹长期的合作伙伴，一直以来尽心尽力任劳任怨，而我作为甲方，难道不能请你吃个饭吗？能，不是这突然请我到这种地儿吃饭，我有点不适应，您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那董总既然这么直率。 是，真会准备怎么样？就知道这个铁王八没好事儿。我们现在正在做方案，然后再挑选合适的这个地点。嗯，娄总有什么高见吗？没什么。您要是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尽管提出来，我亲自帮忙。娄总，我说你真是太好了！你说你那么忙还要帮助我们，我真是太感动了。嗯，但你也放心，这点小事儿呢。 我们八二是可以做好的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嗯，你以为我想从你这里得到什么好处啊？难道不是吗？那你觉得我想得到什么好处？你不就是想让我在试吃会上放放水，帮你们拿下无人便利店的独家酱料合作？那你会吗？ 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我董董恩岂是那么容易被收买的人？不容易被收买，我就放心了。啊？我相信你。哦，娄总不是想收买我，而是怕我被别人收买。人性的，有些时候很容易动摇的，尤其是遇到那些不择手段的人。 小罗总，我董董恩是什么样的人，你还不了解吗？况且我对咱们牡丹公司的酱料是非常有信心的。嗯，小吃吧。啊，都没吃过。哎，这里啊。谢谢小罗总。哇，咚！干嘛呢？你看到这个不会想到那个特效吗？咚咚咚咚。别玩了。 吃饭啊！好的。哇，这个肉也太足了吧！真好吃。嗯，真的是，一分价钱一分货。我长那么大，第一次吃这个。哎，嗯，下边腿也有肉吗？嗯。 嗯，哦，长手了。嗯，没事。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来，吃这个吧，拿着。
我怎么觉得这个铁王八今天特别温柔呢？铁王八，啊？啊？我说你手机通讯录里的铁王八什么时候给我开了？现在，现在，立刻，马上。